好，把它去干净，把它抹干净，一定要擦干净，油脂啊什么的都要弄干净啊。下面这个毛刺，这里毛刺，把凭借这里的毛刺，如果有毛刺可以用锄刀把它修一下。为什么要修一下呢？不然等下钻那个爪套的时候啊，会很难钻。如果有毛刺的话，可以用凭借把这个凭借这里锄刀把凭借的去锄一下。去干净了之后，然后用涂上平面密封胶。我们的平面密封是卡福特的，其他用其他的硅胶啊，只要平面密封胶都可以哈。不要太多，只要涂均匀了就可以了，但是要有连续性，不能断了啊。这个2循圈的这个孔啊，可不能堵掉，这个孔。好，可以。我们把这个安装镯套的这个位置啊，要涂上圆柱胶水。快！胶水不用涂太多，但是要涂匀，不能涂有断的地方，就是要有连续性。主要是在钻镯套根部那个位置一定要涂匀了，镯的前面不需要涂。钻镯套那个位置涂一下，但是最好是根部一点，不然你等下钻油封的时候啊，唇口容易沾到这个胶水，所以要涂到根部一小点，不需要钻镯套的整个位置都涂，不需要的哈。可以把涂到外面，比如起得太长，涂得太高了，可以擦掉一点。好，我们现在安装油封和油封盖，可以在油封盖上装2个螺栓，这样好拿。上。这里有个孔，一个小孔，这里一个堵头堵住的，这里小孔要对到要对准这个小孔。进去的时候千万不要刮到这个凭借这个介草这里哈，容易把这个油封给刮伤了。孔要对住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准备装这个螺栓了，可以用但是螺栓我们要涂上螺纹锁固胶。可以少涂一小点就够了，哎，少涂一点。好，把这2个长的螺栓取掉，不然会干涉到我们扇井。
好，上紧。在上这个螺栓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求是对角上紧。螺栓可以大致的先到位，但是不需要上紧，等一下再上紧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座套进行加热。在加热的过程中，为了防止座套过热，可以经常的翻一下，这样让容易受力均匀一点。这个座套温度大概加热的100至110度左右，所以要慢慢加热，不能太快了啊！要经常翻一翻。没事。装配的时候，这个倒角啊，这个比较大的，这边倒角小，这边倒角大，倒了就朝里面。好，等一下，好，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把它好。倒角朝里面，大的倒角朝里面，迅速的套上去，用力推。我操，你进来了！妈的！用力推进去，转到位了，好。然后转动一下，然后再把螺栓锁紧，对角上紧。这个力要控制住啊，不能太大了，太大容易把螺栓扭断掉啊。好，再转一下，可以了，完工。